上那屋看看，上那屋看看，什么屋啊？这个，你给排位，这屋是属于这是哪个？你给排，这老伴儿是吧？是。那指甲就。是你有病。开刀肯定。撑不住。哎呦，看看，王老高压了一下呗。这个蜂窝煤炉子主意别煤气中毒。你晚上看看那个。放过来。哎，这不是这窗户开的，管理。看看这个床，哎，这个李总你给陪陪，这个等着以后，陆叔咱还找上面政府还支持啊。有事找陆叔。哎呀，行，知道知道。这个。今晚上这饺子准备好了吗？我不是老婆要吃丸子，家里丸子可不行。这是个大姑娘是吧？哎，哦，这是我这个那是二的，就抢的那个，这个小，这是中国。二十二这个抢的。哎，抢的了，就是这高的三岁抢的了，也是二的。你二十二干什么去了？叫抢叫抢去了，叫他妈一个抢的，脑子不好。就二十二给刚抢走了，没。抢是三岁。哦，现在干什么了呢？现在不就在哪里？我家这出生个爹，我找。不是，原来我上次来两个孩子。有两个男孩。可以的吧？现在生下了。哦。那个大的，多少年之前？就抢了，零四年抢的爹。抢走了。看看这个困难劲儿吧，啊。说有时候啊，不来看看，他们上面都不相信啊。是。好，走了啊！有什么事儿咱再联系啊！好，到时候有什么事儿，王书记想着，王书记想着呢，就给你叫个领跑呗。我的乖。这女孩都得四个，都得四个小女孩。你跟我那男的，你跟我那小伙子，拍成这，装潢的。你看拍，你看，你看看拍到哪了？